好小朋友。由于中途停止时间短，未到站的旅客请不要下车，并看管好自己的行李物品，防止丢失、被盗。列车全程禁止吸烟，系车票的换乘旅客到站后按便捷换乘标志指引换乘接续列车。距离换乘地点最近的是6号车厢。塞格狀啊，冷田啊，田啊，啲就撐啊，啲就撐㗎，啲就撐啊，係啊，啲就撐啊。得啦，妈妈得啦，得啦。学我。那你这边回家了？你喜欢住？带了好吃的给你。不要了。好。女士们、先生们，您上车后，请按照车票上的座位号对号入座。在列车正常运行中，请勿碰触车厢内乘客紧急制动手柄等安全设施，不要倚靠在车门上。使用洗手间时，请勿将杂物丢进便池内。为了确保列车运行安全，公安部门郑重提醒您，严禁在动车组内吸烟，因为动车组内吸烟会触发烟雾报警，导致紧急停车。如果由于吸烟造成严重后果时，将依法追究责任。感谢您的配合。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aboard the CRH train. Please be seated according to the seat number on your ticket. Do not touch the safety device. 我还卖过山。等我去啊。赶快睡觉。这边你们不吃了啊？行吗？半天後咩？而家然後點做咧？啊，仍然做到去出去砍結線啦。而家要以後喺大會。我同我唔叫一齊有人。哎，你做咩啲時間啊？中醫啊？而家係咪中醫啊？我望中醫有啲有你嚟得嘅所以啲。
數結婚啊，迄樣講，哎呀，其他冇來就講，哎，别看，就我一个吃完现在上来看到。所以你看到站了，这是什么站？我自己看到我。现在妹是腿能走的时候，我要吃饭了，真是。现在郑州，让在这个赵云队，到了。嗯，到郑州。到了。嗯，到郑州了。到了。但没有到深圳呢。妈妈到了。到了。然后在这个正的山这个山后面让过去给我买了钱，然后后面又开个大马儿，给杨子红，又开个大马了，打没几年了，没人打了。啊，这真是。就是碍事，要不要我帮你送到上面去？女士们、先生们，您上车后，请按照车票上的座位号对号入座。在列车正常运行中，请勿碰触车厢内乘客紧急制动手柄等安全设施，不要倚靠在车门上。使用洗手间时，请勿将杂物丢进便池内。为了确保列车运行安全，公安部门郑重提醒您，严禁在动车组内吸烟，因为动车组内吸烟会触发烟雾报警，导致紧急停车。如果由于吸烟造成严重后果时，将依法追究责任。感谢您的配合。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aboard the CRH train. Please be seated according to the seat number on your ticket. Do not touch the safety devices in the coach. Each coach is equipped with toilets. Please do not discard waste into the urinal. Smoking is not allowed during the whole trip. Thank you. 女士们、先生们，列车前方停车。上有老，下有小，有四位。的19号车厢。 女士们、先生们，列车前方停车站是武汉站。武汉是湖北省省会，又叫江城，是著名的历史文化名城，全市有名胜古迹300多处。黄鹤楼公园是武汉的标志建筑。请中途下车的旅客提前做好下车的准备。站与两车连接处时，不要倚靠在车门上。 下车时，请注意车梯与站台之间的空隙，请带小孩的旅客看管好小朋友。由于中途停站时间短，未到站的旅客请不要下车，并看管好自己的行李物品，防止丢失、被盗。列车全程禁止吸烟，谢谢合作。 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next station is Wuhan Railway Station. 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 when getting off, and take care of your children. Due to the limited stopping time, please don't get off if it is not your destination. Please take care of your luggage to prevent it from getting lost or stolen. Smoking is not allowed during the whole trip. Thank you.
女士们、先生们，列车前方停车站是武汉站。武汉是湖北省省会，又叫江城。这个被是可以。爸爸，爸爸，哎，I be train.这个是飞机场的。几个嘞？哥哥，女士们、先生们，您上车后，请按照车票上的座位号对号入座。在列车正常运行中，请勿碰触车厢内乘客紧急制动手柄等安全设施，不要倚靠在车门上。使用洗手间时，请勿将杂物丢进电池内。为了确保列车运行安全，公安部门郑重提醒您，严禁在动车组内吸烟，因为动车组内吸烟会触发烟雾报警，导致紧急停车。如果由于吸烟造成严重后果时，将依法追究责任。感谢您的配合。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aboard the RH train. Please be seated according to the seat number on your ticket. Do not touch the safety devices. Coach. Each coach is equipped with toilets. Please do not discard waste into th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 when getting off, and take care of your children. Due to the limited stopping time, please don't get off if it is not your destination. Please take care of your luggage to prevent the thing getting lost or stolen.再靠近。女士们、先生们，您上车后，请按照车票上的座位号对号入座。在列车正常运行中，请勿碰触车厢内乘客紧急制动手柄等安全设施，不要倚靠在车门上。使用洗手间时，请勿将杂物丢进电池内。为了确保列车运行安全，公安部门郑重提醒您，严禁在动车组内吸烟。 因为动车组内吸烟会触发烟雾报警，导致紧急停车。如果由于吸烟造成严重后果时，将依法追究责任。
感谢您的配合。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aboard the CRH train. Please be seated according to the 勺子的，叉子在哪里？没有看。该听了。那你快点跟他去，拿点纸片跟那个厕所，不要让他脏到那里，挨到那里。 乘车秩序，您上车后，按照票面指定的座位就坐。现在列车工作人员将对旅客车票。那好袋鼠。请您出示列车发现无票乘车及越站的旅客，或持2等车票乘坐1等车的旅客，将会要求购买车票，请找列车长办理补票手续。谢谢合作。 抓住！走不了，快点抓住！走不了。这不要钱，不要掉嘛，就是掉嘛，掉回新房，然后找个别的养鱼的地方，那个我们应该是省的。 距离换乘地点最近的是14号车厢。把那老鼠交。这个有点重哦，这个小心点，你们让开。对对对。等一下。你跟着公公去前面。不用那么早，还有10几分钟呢。先拿下来了。在这里可以看到放出那个什么。 女士们、先生们，列车前方停车站是广州南站。广州是广东省省会，又称羊城、花城，素有南大门之称。盛大惊喜金融集团广州公司关于地，广州的文化古迹很多。近代革命历史纪念地有孙中山先生创办的黄埔军校，毛泽东同志主办的农民运动讲习所旧址。 另外，南岳王墓、6种寺、广州长隆旅游度假区等风景名胜度假胜地吸引着各方来客。请中途下车的旅客提前做好下车准备，站立在2车连接处时，不要倚靠在车门上。下车时请注意车梯与站台之间的空隙。请带小孩的旅客看顾好小朋友。由于因此停的时间短，未到站的旅客请勿扰下车，并看管好自己。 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next station is Guangzhou Night Railway Station. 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 when getting off, and take care of your children. Due to the limited stopping time, please don't get off if it is not your destination. Please take care of your luggage to prevent it from getting lost or stolen. Smoking is not allowed during the whole trip. Thank you. 女士们、先生们，列车前方停车站是广州南站。广州是广东省省会，又称羊城、花城，素有南大门之称。盛大惊喜金融集团广州公司欢迎您。广州的文化古迹众多。 近代革命历史纪念地有孙中山先生创办的黄埔军校，毛泽东同志主办的农民运动讲习所旧址，另外南岳王墓、6种寺、广州长隆旅游度假区等风景名胜度假胜地吸引着各方来客。请中途下车的旅客提前做好下车准备，站立在2车连接处时，不要倚靠在车门上。
下车时请注意车梯与站台之间的空隙。请带小孩的旅客看护好小朋友。由于中途停站时间短，未到站的旅客请不要下车，并看管好自己的行李物品，防止丢失被盗。列车全程禁止吸烟。谢谢合作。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next station is Concord. 刚才我看还没有。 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 when getting off. Take care of your children. Due to the limited stopping time, please don't get off if it is not your destination. Please take care of your luggage, preventing being lost or stolen. Smoking is not allowed during the whole trip. Thank you. 还有门道。他爸不合你胃口。那天为啥不来跟我说的？是我可以去，还是还是感觉到，我都不敢说话。对。去的时候，他去的时候，因为那个时候正好是。 是我了，我是大个女儿，看地图了，知道有多远了，他就去看，我还挺去的。那像还没有到。那像面片这里。哦，尿片在那里。我打电话。请按照车票上的座位号对号入座。在列车正常运行中，请勿碰触车厢内盛载紧急制服手柄等安全设施，不要倚靠在车门上。使用前方时，请勿将杂物丢进电池内。为了确保列车运行安全，公安部门正式严禁在列车组内吸烟，因为在车组内吸烟会触发烟雾报警，导致紧急停车。如果由于吸烟造成严重后果时，将依法追究责任。按便捷换乘标志指引换乘接续列车，距离换乘地点最近的是14号车厢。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
on the way. 爸爸到了，爸爸到了。滴滴答，滴滴答，踩个球，踩个球，没有到了，没有到了。哎呀！啊！等一等嘛，不着急，不着急。有没有拉香？我拉香。等一等嘛。最后拿那个，最后我来拿。你现在这会场中心啦，这最后去关帽啦。你车站的，你车站嘛？我记得係啊。去未來汽車站嘛？我汽車站佢有出馬一個嘛，我都想嘛。然後，我買汽車站票，你看看票嘛。汽車站買看票。哦，到站了。老张嘛，老张是在，这要老张嘛。到位。这边到站不到？到不了。哦，你们家回边啊？深圳北站。又回深圳了。对呀，又回到一次市站啦。又一次回到。到了。又回到一个山站了。又一次回到再一次回到。还有坐4辆呢。走了，你怎么走？慢抓慢抓，丢两个啊！放打不了放票嘛？他那说有解多天了，到那站没有那个票的，全部都实名制了。打完了。哦，那个高铁是，坐高铁其他是。你没被抢出来。